上海话拎得清，上海话拎得清中其实也包含着靠谱的意思，但是其中还包含着精明、效率、聪明、会察言观色、能善解人意等很多意思。很多上海人说拎得清是上海人对自己的最高评价，同时也是最严格的要求，是上海人独有的一种个性。一个拎得清的上海人，通常不需要别人指点，就知道自己该做什么，不该做什么。一个拎得清的上海人，不需要别人把话说得太明白，就能从对方的只言片语中领会对方所要表达的意思。一个拎得清的上海人，都懂得尊重他人，从不为难别人，也不轻易欠别人的人情。在上海人的思维方式中，拎得清就等于识事物，遵守游戏规则，有契约精神。讲文明、懂礼貌是作为一个上海人最起码的素质。同时，只要你够拎得清，无论你是哪里人，上海人都会用一颗海纳百川的心来包容你。